现在在松岛的五大堂，这是什么？不动明王的庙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他33年才开幕。他刚刚说是谁盖的、啊？这边刚刚那个叫什么？谁盖？我也不知道谁盖的。正宗一道。对对对对，一打一打，正宗一打。对。然后他说33年才会开门。OK， 这边照照相，3点半哦。好。然后这边，我们往海边移动一下。好、哦，然后那边有人在照相，你不要过去哦。你来过来过来过来。没关系。那个可以去打吗？那根绳子打。你要打那个吗？打了，很吵，很过去了。等一下。撞到我的手。你现在看就好了。他说对面是什么？松岛啊。啊？松岛。是吗？哪里？对面是松岛。来。不用啊，我们这样看就可以了。然后有那个船，太阳很刺眼。好了，撤退。